我先补充一下那个早上 Canva 哈，其实还有一个我觉得蛮重要的功能哈。诶，等等，不知道是哪一个外挂把我的头像给。跟那个分享荧幕给混在一起。好，那么现在看到我的荧幕哈，我先来补充一下早上的那个 Canva 的我常用的另外那一个功能哈，就是我们在用 Canva 的时候，其实我还蛮常用这个影片，啊，这个影片那。现在这个远距时代哈，各位其实也可以试试看那个虚拟背景哈，换一下虚拟背景。那这个影片呢，是因为我有在剪线上影片了哈，所以我会有很多影片会需要，可能有片头动画啦、片尾动画之类的。那这里其实是一个还不错的帮你设计好的哈，你就不用用那个威力导演啊。用剪映去设计片头哈，因为片头可能是固定的，就是根据你的单元换名字而已哈。好，所以我们会在这边影片这边直接建立空白的设计影片。然后呢，你就要自己要准备你的要放在片头里面的动态的影片哈。啊，那么左边哈，很多的那个可以套的板哈，那你就可以比如说你是课程影片，那你可以找一个比较有像课程影片的哈。啊，不好意思，稍等一下哈，电脑又有点慢了。好，大家午安哈，那个。好，你刚刚如果还没有准备好照片跟登录建好云端数位网的老师们哈，就请你处理一下。那我这边再补，就是补一下那个早上漏讲的影片的部分，在 Canva 里面也可以处理。好，它不太动，等我一下哦。好，又好了。好，所以你在这个影片设计里面呢，哈，比如说我们是课程影片嘛，哈，所以你可以用课程相关的资源去搜寻哈，它的那个套板的属性就会比较有点像那个课程的内容。好，那你就拉你喜欢的，就直接把它套板哈。那它的这个板呢，它一样会有，就是会内嵌那个影片的部分，所以你要把你的影片直接把它置换掉，好，你要把影片直接置换掉。那这边就可以看到它这个影片是几秒的，你可以试播一下哈。啊，我的网络好像有点不太顺哦。啊，让它跑一下好了。啊，有了哈。啊，你可以直接试播一下。啊，这个就是它5秒。好，它又等，各位等我一下，我把我的手机换一下位置。
把它放在那个窗户旁边，窗户玻璃那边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的隔离房间这边的收讯没有很好。好，赶快动起来。啊，这是网络不顺的问题哈、哦。好，啊，闪一下就好了哈、哦。好，所以你就可以按一下 play， 它就会播这五秒钟的动画，啊的那个长相哈、哦。那所以你就可以把这个字，把这个影片直接给改掉。那所以你就可以去上传你的影片哈，在上左边上传这边，然后去找自己的影片哈，那我们就上传档案了哈。好，我就直接用我们给各位的范例，那个素材里面有影片哈，那这里的影片，我看哪一个比较短啊？这个比较短的哈，我传这个比较短的。啊，它还是需要一点时间啊，影片毕竟容量比较大了啊。那等它完全传上去之后，啊，这个我们可以一样可以先拉出来，把它丢进去。那它自己会套进那个板。老师打扰一等一下，下哈，你说左边上传是指哪里有上传的两个字？刚刚这里不是有一个上传，那个上传的字样吗？上传档案，然后这里有个上传档案。就是我现在看到你的 Meet 就是停在都没有动耶，对。对，我的 Meet 有点那个，所啊，以我但是们，我这边是正在上传的那个，所以啊，可能等一下啊，我切换过来另外一个页面哈，就是你的。我随便开一个范本哈，好，这边不是有一个上传吗？左边，我的画面还没动哦。左对，怎边，么那么慢？元素的下面不是有一个上传吗？看见了，好，好，元素的下面那一个上传，你就把你的那个短片，那因为你是要做那个短片的哈，所以你的那个影片就不要太长。好，如果你的影片有，比如说有十秒钟，那它传上去就会，它就会把影片拉长成十秒钟。啊，所以这边的长度你是可以根据你的剪辑那边可以去处理哈，把它处理成你要的长度了哈。好，那基本上就是把影片拉进来之后，哦，这边就不拉了哈，时间的关系，就是把你的影片准备好之后，你拉进来这个地方，它原本做好的板，它就会直接把你的影片套进去。好，所以你的板就是现在长相的这么好看这样子，那你只要改上面的字就好。那你上面的字，它原来如果是动画的部分，它现在也会变成用动画在做处理。啊，我再重新分享一下哈，你们的画面好像停止了。好，不好意思啊，重新分享一下，这应该是我的网络速度太慢的关系了哈。好，还没出来，我的老还师没在关上系，传影片。对，没关系，刚好我们正在找影片。好，没有关系哈。啊，我把那个，我把这个上传停止掉好了。好，不然不知道传到民国几年。好，好，那反正就是你的。你传上去的影片，
啊，它会取代掉原本那个布景里面的原本它的设计版面里面的影片，然后你就可以直接把它下载。啊，你就可以直接把它下载回来，那个短片就会变成是原先那个版面，但是里面是你的影片，还有你修改的字样哈。它是不是一定要传完才会放手？现在你们画面都不会动。好，那我们等它一下下好了。哦，我现在操作你们也看不到。好，等一下好了，等它跑完。好，那我就借这个时间哈，先跟各位说明一下哈，就待会我们最后还是会有一个问卷哈，课程问卷。那所以如果你要补时数的哈，你就把那个你的身份证字号，好，把它补在那个最后那个意见栏那边啊，补登那个时数，你稍微写一下。这样子你就不用个别再打电话找那个朱校长了哈，因为暑假他们可能也没空了哈。好，所以你补在那边，那我资料收集好，反正他顺便看得到，就可以顺便帮各位补了哈。好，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啦。那你的影片拉进去之后，啊，你影片拉进去之后哈，他会用你的影片去生成这个原来会套用原来的版，那你这时候呢你在分享这边啊，分享这边你就直接下载，那下载的时候就请你选 MP4 的影片。好，那这一段那个短片就可以当作你的影片的片头，你就一样放在那个剪映那边去做剪辑就可以了。好，片头片尾。好，这个是补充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